1票就好。拜托。但如果全部倒到这边来3比2的话，就被逆转了。1票就好。获胜的是1、2、3900。这边我觉得它好，可能好在它的整个的鲜度保持的非常的满，然后你的海菜的材料跟你的这个腌的菜干，还有那鱼丸的搭配，我觉得这边非常好。但是我觉得这一些微的差距，我以为我可能这一票应该不会有太大的影响，没想到全部倒到这边来，这让我很意外的。来，阿迪斯总结好不好？好，那其实我今天给的分数给这边呢，它真正赢的是赢在这一道土托鱼了，真的很棒。在嘴巴里面那个油滑香了，让人家是想越吃越香。那这边其实也不错啊，但是针对土托鱼跟那个丝瓜在比对之间，土托鱼确实是略占上风了。难度高。那这2道就5-5坡，啊，我没评，都香。逆转3比2，恭喜逆转胜。来，这边各位，来妈妈来唱，来妈妈小妹，来这边，谢谢。日本师傅完美香麻辣，来，恭喜！非常恭喜，这个逆转是让人家非常激动的。对，是的。今天学到最多的呢，不是拿到锅子的那一组，而是每一组的妈妈。冰箱有好多东西可以重新再造再利用的。这有很多想象的空间出来。真的。一个观念分享，可以粗裁细做，你只要用心就可以了。是真的。这也是我们的冰箱出好菜的这样子的一个单元设计的重点啊！非常谢谢2家人，你们的满意是我们最大的快乐，好不好？大家继续加油，好不好？谢谢2家人，给4位主厨，谢谢。喜欢大主厨，祝全国喜欢做好菜的料理朋友天都幸福，晚安，拜完。好，谢谢，谢谢。朱海军带老公出征，没想到却让自己深陷惩罚噩梦。今天听说朱海军要代父从军了。听说今天后面已经有1头拉骨的香蕉跟牛奶在等我。不要说不。你不要这样看我。你是看整个觉得看到自己老公是？冒牌的。事主了，为了要他乖乖的工作，每一天在犁田前都会让老牛 B 最夸张，请选择3位。对牛弹琴，他都不一定听得懂，你还让他看电视，他怎么看得懂？我不想要吃香蕉。正确答案是 B。耶！ B 香蕉一个锅子，哇，这是最多的耶，妙哦。走。好饱，我现在想要缩小步都缩不起来。因为牛棚没有锁好而遭窃，损失高达210万的台币，被偷的竟然是 B。来，你也不用选了，这是一定是答案。来，请选。我一定选 B 的。我能不能选 B 啊？可怜哦。哇，这个很沉重。我不要。